双重压力，这是你的福利。不用讲话就来，就没想到台词有点像，后悔了。喂，帮我站一下，帮我站一下，喂。这是什么关系呀、啊？哎，好起来！快来吹！再见！2023 Day 1。简单说，它其实是一个青年返乡的故事，因为这青年跟一般青年有点不一样。他小时候因为地震的关系，所以他脚有受伤。我在《四分之三》里面是饰演曾和宇，因为和宇这个角色他是脚不方便的，那其实有几天的时间我都是拿着拐杖出门，那我就想说我先去搭公车，看会有人让座。嗯，没有。女的。阿姨的。你要东去的。你呀、啊，连屙尿就控制不好啊，难怪哟、哦，自己会乱了。啊，我跟你讲，重要怎么？跳那么简单，做人没那么认真，真情意啊。根本就看不爽眼。我在《四分之三》里面呢，饰演钟汉文啊，是男主角何宇的在家乡从小到大的好兄弟。汉文这个角色比较脑筋比较迟一点，他比较快乐嘛。然后那个何宇，他好像在家乡经历了一些事情，让他觉得他在这里好像有一点点格格不入，他会因为这件事情让自己没有自信，所以他想要逃离这个地方。但他留在这里的问题没有被解决，因为老爸过世，他被迫得回来家乡处理家里的问题跟处理自己的问题。拜托，你阿老公真紧懂得你吗？你全部给你都让你朋友，你那还按爱去，就夹夹老给待在你。我觉得能跟我当成好朋友的人啊，通常都是不把我当我是一个行动不便的人。真的打他对吧？对啊。我真的打。真的打。真的打。没有，我没瞎。啊，我看到了。对，那汉文就没有给我这种感觉，他可能就真的太天真，太强。哎呦，哎。哎呦，声音声音，伯爷啊，去听书。哦，啊，来来来，喊错的怎么改？不给，哪里啦？哦，还有哦，干嘛在看呢？唔知咩比来还金贵哦，金贵哦。我饰演的是曾晴宇，我的家人有妈妈阿娇姨，还有我的弟弟曾佛仪。你小时候你一定会觉得，哎，为什么弟弟好像跟人家不一样，然后他就可以因为这样得到更多的注意。越是到大了，你去 put yourself into his shoes， 去想，然后你也会视他为那是他的完整的样子，那就是他。我姐姐的厨艺真的是了不得啊，煮的乌烟瘴气的，我不知道她在煮什么东西。哦，我在爆香啊，我要把那个……所以整个把房子都爆了，对不对？我觉得姐姐她让我感受到，她帮一个就是让我觉得，哎，我是可以帮到她的。可能姐姐会叫我去帮她拿东西，或者是买什么之类的，好像就是我有一个被需要。
很开心，就是就会变得比较自在一点。虽然他可能对我就是喜欢捉弄我，或是态度不好。就没说话。哎呦，拜托你做嘛，你一定要控制我。我按你做，还委托你。不管你事啊，你就做唔得，莫管按头。我咩黑，我只咩黑，你只方咩黑啊？关键的个性因素，我觉得是妈妈造成的。妈妈在我的生命里，像是紧身衣一样贴着我的一个保护罩，就是要防止我任何一点点差错。在她眼里，我是一个好像什么都不会做的人，所以才会让我觉得某种层面是很自卑的。那也一方面也会很想要离开妈妈的保护，证明自己说其实没有妈妈我也是可以的。大家好，我是吕雪凤。爹来对做阿娇姨，阿娇姨对儿子控制吗？当他看到儿子的那个心疼那个爱，可是又很治愈，因为儿子不喜欢他管。你可以看到坚强、任性，然后彪悍，还有温柔、互助的一面。演员不能含苦啊，哈！啊，其实也是自讨苦吃啊。你有看我的白头发？我太高估我自己了，就是我毕竟年纪也有。刘克宇哈，可以让你那个身心灵哈充满腾云驾雾的感觉。哈，你拜拜了，记得吗？你好，哦耶，三神啊，五神啊，哈，二弟都，弟嘛。我发现哈，如果你的睡眠不佳的话哈，请你来学克宇吧，你会很好睡。我真的不骗你、啊。来四三里的彭于晏都可以，没有问题。或者是你们可以叫我最喜欢的绰号，也就是我的 LINE ID， Handsome Way。加个好友嘛，加个好友，来来来来来。钟汉文在戏里面的角色个性其实是比较大咧咧的，头脑很简单，大而化之，他就是一个傻傻的大男孩。对我来说挑战最大的角色，因为光是语言就是一个很难越过的障碍。虽然这个角色的性格跟我很像，但是职业是我这辈子没有碰过的。我觉得我工作的时候超帅，我就在打铁铺里面超帅。自己讲，我一开始以为打铁应该不是很累，结果我在真的开始在打的时候，我拿那个铁锤往拍了几个镜头之后，觉得天哪，我竟然快要举不起来了。为此，我还去健身，虽然现在有点看不太出来。我原本更瘦，然后在开拍之前呢，我有密集的去运动。因为我事前我有先看了一些影片，然后今天我来的时候，我刚好提早到，就跟健身店的老师傅先学了几招，一不小心就出师了。对，一不小心就出师，好不好？走。这边的青柳房，你不能加房间，好像的青柳房。
一只手，一只手搭着就好。好，这样，对，绕一下，好，你讲。壮哥，还有30秒，最后的啦，还有4秒。啊，你讲。哎，这年轻人在看你安尼哦，终于就要积极练起来，都是你的。来来来，做嘛该啊！哎，你是没有哈？最后还有4秒啊！我就觉得晴雨还蛮像一条橡皮糖，要很懂得存揪，然后很懂得调试自己，然后他会在某一个环境里面。因应某一个人的需求，我觉得也是环境迫使他需要懂得看脸色。啊，你讲的啦！佳慧，佳慧，帅气你呀！你大笨的死，你大笨的死呀！我，反正我就是一个未婚生子的、未婚怀孕的妈妈。在里面，那一秒变孕妇。那这，哦，这样很大喽。我是故意就是把肚子垫起来，我去捷运站拿那个孕妇贴纸，然后就是做博爱做那一整天，然后都没有人发现。大家好，开箱文，来，我拿到这箱是什么呢？很神秘，我打开了，原来它是一个超大的水饺店啦。孕妇很难当哎，心。其实他就是晴雨肚子里面的小孩，这看起来只是有小腹而已啊。它是圆的，大家说圆的是怎么样？是女的，尖的还是男的？所以这是女的。他剧中，因为你有一度被怀疑，这小孩可能就是你的。直升机过，我们来啊！然后我还有可能怀有他的肚的小孩。啊，不可以播。对呀、啊，怎样？怎么可能？怀疑就是我。佳慧是我的初恋，可能是我第几任、第二任女朋友，她是我国中的班，对啊，然后就后来就可能继续交往到高中，什么没多久就生了。啊，心痛。其实何宇做什么事情我都赞成，所以我会希望他可以获得一个真正的谈一场轰轰烈烈的爱情，因为我就是在一场恋爱里面获得，小孩的人，不是。李小健，李小丹，加油加油！哦，有嘞有嘞，冯毅啊，有嘞！哦，爱情的力量真伟大！冯毅啊，啊，哦，来来来，我希望你开心就好，然后去谈一场恋爱吧，这样你会比较快乐。用的了。没关系，没关系，继续等一下，反正应该不赶时间。那只是，不会啊。大家好，我是 Teresa 特蕾莎，我在四分之三饰演的是文轩。就是我第一次碰到文轩，其实我对他是没有好感的。慢慢的从一些事件上面发现到他的单纯、他的真诚，他想要找到内心的那一块的时候，就是慢慢的从这个方面开始了解到文轩，然后也从他身上学到了
我该如何调整自己。你在你啊，在一千个总经理想。哦，嗯，我去石头安的总电影下，我就在。你怎么可爱？又变成这个。在这个故事里面，爱情这件事对何宇的影响，他对感情这件事上一直都是很被动的。那直到遇到文轩，他开始想要跟这女生也许有再更进一步的感情的进展。所以我们认为感情这件事，爱情这件事上对何宇来说是有动力的。而且何宇的在这段期间的改变，其实的确隐约有很多细节都是来自于爱情。念希哥要带我去哪里？开往文轩的心里。会吵到偏你吗？他跟你看。哎，对呀。我要走的时候，他就很反应的，就是拉了我的手，然后就被见到。在拍的那一刻，那个时候我真的有一个不小心，就是何宇跟文轩之间的感情是很可爱的，因为加上何宇的个性的关系，他并不是这么的会表达感情的。所以你在文轩在对待何宇的时候，就是一切都很自然；但是何宇对待文轩的时候，就一切都是很不知所措。我一定会努力的追到他，用我的身心。这个地方有一点点，就是小小的，就是有点两个人比较有一点肢体上的碰触，这样子，有点暧昧的情愫会发生。何宇对文轩来说，他是一个不一样的吸引力。可能一开始这个吸引力也不是感情上面的，而是一个相处上很自在。你应该不用的。我想看看。两个树刚刚低调。你们俩刚刚的树低调啊，你有穿过哦。帽子一样。没事，跟安全帽是一样意思啊。骑单车这件事情上面，文轩陪着何宇成长啦，他带着他一起走这样子，知道何宇也想要骑车。其实我是觉得，我是很雀跃的，觉得说他愿意改变了，他愿意跨出这一步。你现在是要进入热恋期是不是？没有。对。没有。他奶中硬的。对，中硬。我中硬你。发生感情。有毛事？有毛病啊！我老你介绍我朋友。不是阿姨。还有我们朋友哎，就在两面前啊！妹妹，男朋友，那边都发生惨案了。我叫你不要搞事，搞个我咧讲话，搞个火就扑出来。我在四分之三里面扮演是宽翔，邱宽翔。你也不错呀。他就是长得高了一点而已，八十岁。我还有姐姐。下一个啊，姐姐有其他。你干妹，亲。爱情真的是一件你要勇敢的事情。对弟弟说的，曾和宇说的。对于他的成长来说，一定会更认真听自己心里想要的是什么。心花怒放的，那没有，那戏里面的情绪不是这样的，但我本人心花怒放的。幻想来，哦，你有魔性豆，就勾掉了。哎呦，魔性豆嘞。就幻想是很想要把他追了。他只会抓走球。对，所以说就想要先发制人，直接这样，直接打人脚了，是吧？是在一起吗？我这么远，明日登记啊，没有啦，多了。风太大了，连工作人员都在笑我说不要难过了。算了，还是哎，加油啊你！
安怎倒去？又看上，真见动无礼貌哎。何宇这个角色非常讨厌，比如说我跟这个人初次见面，那可能他就会对我上下打量了一下，然后发现我的脚有问题的时候，可能就会产生一种怜悯心，但是我对这个怜悯心是抗拒的。好了哟。哇，云轩，我应该不是做啥啊？最近都在做田调啊，还有时间。台山先去自行车道，多多按桨。然后你丢，穷哈脸。我可能不论在经济啊，或者说外貌上，好像都是很棒。对，所以当我出现的时候，他一定会对他来讲是特别自卑，因为可能这东西对于宽翔来说，就他太容易，他就是脚踏车。我可能本来就我以前也有自己的车队啊，或者什么的。对，但对于何宇来讲，这一切都太不容易。但是因为被我这样子激烈之后，他更是拼命要去做这东西，反而对他自己。更好。其实我觉得我的角色其实就是对他在这里面其实是他最大的助攻，对啊，逼着他一直要往前。那何宇他其实他的最大的特质，总是会想很多，临门一脚的关键可能又踩不下去。这样子的人，他也许不一定讨喜，但是他可能也相对真实，或者是我们每个人其实都有某一些时刻是像他一样，就是不是像那种人家所谓英雄电影的英雄，在一些关键的时刻你就知道哦，就是要这样踩，他是要被推着慢慢的去经历一些改变，然后那个改变可能对其他人来说是这样一步就跨很大。可是对何宇来说，他是每一次的事件是把他往前推一点点，一点点，一点点。然后我们想要看的就是这样一个，他不一定讨喜，甚至有时候你会帮他着急，会气他的这样的年轻人，他在这十二集的故事里，他到底可以走到哪里去？唐说的几则故事，俺来谈看嘞。演员一条有冇个相关的毛？离开吧，让他们领我吧。跟你讲，这是番外篇。哦，番外篇。有两个记者来被发现了，这两个低调。钟汉文这个角色越演到后来，我觉得越觉得自己和何宇还有阿娇宇他们是一家人。他们家里的婚丧喜庆，我都会出现。我就想说，为什么我的老公这么不爱家，整天都跑到别人家，然后跟别人在一起？我应该只是个幌子，其实她老公是那个何宇吧？到底韩文爱是乜嘢？做人继续看下去。他们很好笑哎，好烦哦。对啊，我的券都给你了。好了，好，杀青呢，谢谢大家。好吃哦！才有两个月，大家都非常认真、非常用心的在制作这部戏剧，所以希望观众朋友一定要准时收看。文轩，杀青了，谢谢大家，记得准时收看四分之三。太夸张了！衷心感谢。珍重再见，期待再相逢，找不到一句，找不到一句 say goodbye。 等一下，拜拜。哎，哈哈哈哈哈哈。